近日，蓝盈莹现身机场，她一身全黑露克，小露腹肌，酷到没朋友，简直是行走的时髦精。夏衣失踪秀逆天美腿，白皙修长，令人瞩目。蓝盈莹的搭配可谓是将自己的好身材展现到了极点，还搭完了最近大热的叠穿风，黑色裹胸露脐装，黑色短裤搭配个性黑色西装外套，将自己的炫酷个性也完美展现。同时一双马丁靴也凸显了高挑身材，从整体来看，搭配简单时尚又显气质。不过蓝盈莹的衣品在女明星中一直很不错，从以往街拍呈现中，蓝盈莹每次都能将衣服穿出自己的 style， 而且选择的衣服通常也不会很夸张，不知道怎么穿搭的女生可以借鉴下蓝盈莹的搭配哟。这身黑色露脐装外搭黑色外套，下半身选择淡蓝色牛仔短裤，整套造型又美又酷，秀出身材的同时也不会让人觉得俗气，蓝盈莹的野心全穿在身上了，黑色三角露脐装狂野霸气，太抢风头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